古诗词朗读，宋李端，海海爸爸制作。五言律诗，宋李端，一作李端公，作者唐卢纶，一作言为。故关衰草遍，离别正堪悲。露出寒云外，人归暮雪时。少孤为客早，多烂识君迟。掩泣空相向，风尘何所期。养一斋诗话，少孤句皆字字从肺肝中流露，写情到此，乃为入骨。虽是律体，实三百篇，汉魏之苗裔也。快来关注，订阅我吧。